着您的健保卡先看向我们的媒体朋友。口罩贩卖机初登场，陈时中忙着操作，柯文哲赶紧请他休淡几类，先转身给媒体拍照再说。这台口罩贩卖机可是临时贩卖机改装而来。用临时机改装的这一款可以摆80套口罩，贩卖 SIM 卡改装的机器可以卖64套，但贩卖机未来要摆哪？柯文哲却冒出这一句：可以的话，我们在这里先试；可以的话，就扩展到12个行政区。贩卖机要，老实讲，台北是比较有钱的地方了。我们有办过那个校园自动贩卖机的，所以我们自动贩卖机的数量来。系统本来就有建立。自动贩卖机12号上路，让陈时中与柯文哲两人再度同台，但台下几乎零互动。上台致辞便两人角力战场。其实大家都很挣扎，其实我是主张是4天7片的，那但是呢，大家站在就是人民的需要能够更充足一点，所以后来决定14天9片。我的建议是这样的啊，就时间可以拉长一点的，就是比方说。一次就买一个月份了，当然这要看它库存量能不能经得起前面几天的这种抢购潮。口罩产量怎么发？两人致辞暗藏刀光剑影，合体接受访问时尴尬的来了。武汉回来的还是用内包机的模式，那你之前有提到说不要政治凌驾专业，那现在指挥官就在旁边，有没有话想要对他说？这个是我相信部长的专业不会有问题的，所以政治也不是他决定的，我非常清楚。我就替他回答。先前柯文哲隔空批中央，通常受访只能主动化解尴尬。看看贩卖机发布记者会现场布置的颇像中央疫情指挥中心规格，柯文哲想展现北市当家气势，想拿回在这波疫情中被陈时中夺走的光环与发球权。三十五分，新闻谢梦哲 SNG 组台北报道。